放松。对，稍微放松一下下，放松。哦。放松。放松。话你听不听得懂 OK。不舒服是不是？嗯哼。这里有没有？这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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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嗯。好，放松。我等一下会给你做的哈。嗯。等一下，两手放下，我先放松，放松了筋柔固正，放松一下就可以做你了哈。嗯哼。嗯。受不受力呀？嗯。痛不痛啊？一点。啊，力量太大了你也说话，力量太小你也说话，合适的力就好。我把你放松了，马上就可以做它哈。放松一下下啊。好，放松。哎。很好。放松。很好。谢谢。这个力气是大还是小？够不够力？我给你放松，等一下给你正一下骨啊，先放松，放松一下，等一下我给你正一下骨头，你这个关节有点问题。太难了。痛就说话哈。是。嗯。放松放松。谢谢。放松，不客气啊。合适就好了。我给你转了。这里痛不痛一算 OK， 对，好，好。这个好。好。这里痛。痛这里啊。痛，这里痛不痛？不痛这上面。是。好。下面痛不痛？不。好 ，OK。谢谢。不客气了啊。我先搞清你的问题在哪里。你怎么找到我这里呢？你在什么网站找到我这里？
可能咱的语言沟通还不错，他不是太。这里通不通？对，因为咱俩的语言还是有点差距呢。哇，哇，要摆正，对，这要摆正。OK，谢谢。Very good。我来给你很好你看看。哇哇，哇。It's very good. 很好。He's very good at what he does. He's obviously very skilled. Obviously, he's been doing it for years. It's beautiful, isn't it? Yeah. 看见很好。Beautiful. He's even got posture and things like that all along here. It's very interesting. Wow. OK， 好的。张嘴哈，张嘴。对，张嘴。痛就说话哈。痛不痛？啊，放松，张嘴。啊，张开嘴哈。张嘴就是张大嘴巴，我跟你讲，张嘴，我跟你正面也可以哈。放松，张嘴，张嘴，放松，放松。好，请坐起来，还是起来，谢谢。坐这里来。好的，谢谢。OK， 这里。看看，对，是的。OK。对，看一看啊。OK， 好的。对，转一下。
再转一下，要低个头，要抬，好，你这抬头收线，抬头收线的哈，好，稍微放松一点，抬头，挺胸，对，好，再抬头挺胸，好，再抬头挺胸，好，再抬头挺胸，我把你这个弧度找回来哈，等一下我再做你就简单了，对，对，放松。对，稍微放松一下下，放松。哇，低头放松。哇，放肩，这地方放松，这里抬头。对，放松，下身放松，放松。挺胸。再抱头，十指扣，交叉，就这样。对啊，对对。啊，抬头，放松一点，下身放松。有点紧哈，有点紧。你可能不知道怎么叫放松，你听不懂我的话，听不懂我的话呀。OK。好梗啊，你真。很好，哇。Very good。来，啊，这里。OK， 这里啊。OK。这样做。OK， 谢谢。抬头一点点啊。OK。好，挤压一下你这个问题。交叉，是这个。OK， 好的。还有啊。对。对。好，放松。放手。放松。OK。抬头。OK。交叉。放松。OK。抬头向我身上睡。可以。交叉。可以。对，放松。哇。哇。再趴上一下下来。哇。趴上。OK， 谢谢。放松。哦。放松。哦。谢谢。不客气。活着放下。OK。哇。活着放，对，抬头，这样。对，还这样，这样，这样，还这样。哇哦。会不会舒服一点？很好。Wow. What's the这里。我的店的名字哈。你是深圳？你是哪里？深圳？我是山东。山东。对。啊，山东啊，山东，哇。你发过来，我接受你。你把你那个发过来哈，网络有点慢。没有你。英国这个是你吗？这个 yeah。好，去验证。他英国人。是。他来了。我要发给你。哇。可以用支付宝？可以。可以 ，OK， 好。You must come here. It's very amazing. Here we go. Let's give it a